击破之锤呀，跟你拼了！哎，兄弟们可以搞上一搞。我去，不行，这老家伙伤害太高了，而且血量还厚，不是他的对手。还有2级，咱们就可以突破魂宗，并且学习那个超强的螺旋魂技。我感觉咱们有必要去一趟魂兽森林了。这个幸运森林是千年之万年的多，哎，这个就很适合现在的我。但是吧，我更向往这个极寒雪地，因为这里视野开阔，环境优美，而且千年至10万年的魂兽，甚至是100万年的都有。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？前往极寒雪地。好，成功来到极寒雪地，抓紧看看附近有没有想搞偷袭的家伙。哎，一只68680年的闪电豹，嘿嘿呀，太棒了！万年的打不过，这个6000年的还是可以刚上一刚。成功破甲，这个老家伙能直接助我到大魂师的瓶颈期。先多给他来几锤子，磨磨他的锐气。吃我一铲，再来一锤，嘿嘿呀，铲锤2重天，就问你怕不怕？巨熊重锤，给我去死吧！我去，我好像隐约看到了个什么大家伙，先把这个老豹子解决了。我去，100万年的天角马，还好是个中立魂兽，不对，得亏他是个中立魂兽，要不然我堂堂大魂师杀心一起，他就得上西天去了。这个魂环是6868年，咱们的期数上限是1760年。正所谓富贵险中求，我愿用3楼的1年运气换我吸收成功。走你！嘿，3楼的小伙子，算你运气好，吸收失败了。哎，又来了个送魂环的，4490年，这个成功率会高一些。巨猿重锤，击破之锤，要你命3000铲。哎，等会儿中场休息，容我吃口肉。我劝你不要不讲武德。很好呀，拍死你个老豹子！铲锤2重天，你的魂环是我的了。魂环吸收。看来我猜的果然没错，这个武魂越厉害，吸收的成功率就越低。哎，等会儿上面怎么出现了一个100万年闪电豹的血条？我记得是一只天角马的呀，就在这块儿，不能是又卡 bug 了吧？你看，明明是个天角马。我去，好吧，兄弟们，2个100万年魂兽就在我附近。哎，一只9320年的北极熊，嘿嘿呀，这玩意儿我可不怕，直接开拍就不放魂技了，先放俩给他削弱一下护甲。好，不放了，圣诞蓝，拍你熊脸，去死吧！魂环吸收，没有关系，我感觉还是幸运森林合适。5000年的雷熊，我今天必须越级吸收一个呀！拍你熊脸，不要再做无谓的挣扎了。哼，以为把我打到洞里你就能活了吗？呀，我操！10万年逆尸，大哥有话好好说，我走还不行吗？我感觉还是去这个外围吧，100年至1000年就刚好。哎，你看2563年，这个距离就很高。好，锤完之后就开拍，去死吧！魂环吸收。我去，哈哈，越级吸收成功，前往极寒雪地是咱们的新魂技。7万年的魂兽，吃我一招狂风卷云！我去，这一招也太帅了吧！狂风卷云，兄弟们，我感觉有了这一招，打个10万年的魂兽都不成问题了。